各位乡亲大家好，我是南投县议员廖文贤，在这里新的一年来祝福大家，祝大家新年快乐希望新的一年开始文贤继续的来努力继续的来为我们乡民来为我们县政来奉献我的一生哈让我们的县政让我们的仁爱乡能够进步，能够繁荣。